又是愉快的一天呢。发现天天早上这阳光真足啊，睁不开眼睛晃的。妹妹，妹妹，妹妹，妹妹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妹妹，怎么了？你说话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说话？怎么了？说话？你叫什么呢？说话，说话。不行，太兴奋了，要往我身上扒了。哎呀，哎呀呀呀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就玩去吧啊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去玩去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呀哎呀呀！哎呦我妈妈！哎呀呀！哎呀呀！哎呀哎呀呀呀！这是昨天回来临时给小狗搭的一个窝，就是用那个铁网给它围上了，然后打的桩。这是纸壳箱子，盖一块板，这里边有水。加点玉米面，再给它泡透了，要不然容易粘锅呀。件儿都买回来了啊，这个管子，然后碰见老舅了，老舅家的那个冲击钻，还有这梯子也是借的。阳光棚扣完了啊，现在就是把这个场地啥都清一下，清一下之后，给它做一圈这个围栏，然后让小鸡儿进来，因为白天这里边热呀，不能让小鸡进来，怕烤死。这两天的风是真大呀。这个棚子可算在这个风之前整完了，还有这个遮阴网，这遮阴网确实买小了，2米宽的。小鸡仔在里边待着还行，挺适应啊。然后晚上它就进这里边，这里边白天吸收阳光了，晚上就特别暖和。这里边是毛蛋，毛蛋和就是没受精的那种蛋吧。昨天晚上我和我妈掏出来的。然后今天都烧上，正好这个锅之前烧过，这底下能存这个蛋呢，然后这火还不硬，那个蛋啥的烧不爆。哎呀妈，我真没成想这小玩意挺能装啊，完买一下子呀，塞里边去。看它蛋在那个底下嘛，上面是炉篦子，这样的火不硬，火往上走，慢慢给它烤熟了，不爆炸这样啊。这小松木啊，添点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刚吃完还能饿吗？啊，这家伙小老虎似的，是吧？这家伙吃了，真欢实。看焦黄啊，是不是？绷住你们起来，不要。好嘞，看真好啊！我先吃这种的，这黄多的这个。